嗨，大家好，今天要用几个小短片跟大家介绍一个Adobe Express 里面有趣的一个免费功能那它其实蛮简单操作的但是我想呢，如果大家可以把它学会也可以教你的学生用的话呢，其实在教学上面蛮多可以发挥的地方好，那是什么呢？就是 Adobe Express 它有一个功能叫做从音讯转动画，就是呢，不管是您自己录好的音或者是呢文字转语音产生出来的音档呢好都可以呢让 Adobe Express 把它变成动画好，那我们现在就直接来看一下这个 Animate from Audio 的成品是长什么样子因为我之前有先做过一个就很快的来放给大家看一下Hi everyone, I'm your little mushroom, and I'm now taking a walk along the river in one of my favorite cities, and that is Taipei. The weather is fine. There are clouds in the sky, and a light breeze is blowing. I really enjoy this walk. See you later. Bye. 好的，那各位就可以看到这个效果那是不是还蛮有趣的搭配起英文来呢，其实感觉那个嘴型动作啦都还算蛮生动的OK，好，那所以呢，我们就事不宜迟，就赶快呢来进到这个 Adobe 的这个网页那基本上您只要搜寻 Animate from Audio，然后加上 Adobe 或是不加都没有关系直接点下去。好，那我们就可以到这个 Animate animate your audio for free 这边或者是 animate a character from audio 都一样的啦好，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点下去，点下去呢会先到这里来那你可以点这个 Start Now。Start Now 的话，可能会引导你呢要这个注册那建议各位呢就用 Google 账号注册一下这样子OK， 好，那呢就可以进来咯好，那待会儿下一个影片呢再来跟大家说明这个制作的流程那大家现在呢可以先进到这个 Adobe Express 的这个 Animate from Audio而且呢建议各位用教育账号用学校呢给的教育账号注册咯然后我们就待会儿就可以开始玩了，待会儿见，拜拜。